公子长得很像我一个相识之人。难不成是姑娘的心上人？是一个处处与我为敌的人。黑狐狸，你若再不滚出来，我就去剥你皮了。在这部剧情里，赵露思饰演的白风夕是江湖的侠女，性子洒脱不羁，没有女儿家的凄凄婉婉。她行走江湖，不为名利世俗羁绊，其真实身份为东朝青州封国西云公主。而杨洋饰演的黑风夕，真实身份为封国世子封兰夕。白风夕和黑风夕两人都是东朝七王的后继之人，两人被江湖人戏称为白风黑夕。俗话说，有白风夕的地方就会有黑风夕的出现，而两人更是一见面就是互相开怼。白风夕看不惯黑风夕故作清高，黑风夕也看不惯白风夕的做派，两个人经常对着对着就开启比武模式。在这个过程中，黑风夕发现自己慢慢喜欢上了白风夕，白风夕也在发现自己喜欢上了黑风夕。但是在后面两个人互掉马甲后，横隔在两人中间的是黎民百姓和皇权地位。当他们身份发生转变，两人就不得已成为敌对方。后面又会发生怎样的故事呢？小伙伴们期待接下来的发展吗？欢迎留言评论。